东契奇一旦使出这种拖步，明眼人都知道他十有八九是要衔接撤步的3分。既然都明牌了，那防守人为啥还限制不了他呢？我们看第一球，东契奇借完掩护往右侧走，与对手1步半的距离，左脚点地先垫一步，注意再次落地时要把脚尖的方向调整过来，接着右脚迈大步往斜前方刺出去，把重心也带了下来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从垫步到刺步，我妻两肩的朝向始终向右，给对手一个随时要提速突破的假象。那就有兄弟会问，怎样判断下一步是该投呢还是该突呢？这样做的依据又是什么？先给大家说个秘密，像东契奇这种往右引导并用右手进行投篮的进攻方式，90%的防守者都是迈左脚进行封盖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他左脚离我们出手点近，这就是本能反应。我们来说具体操作，拖步期间要盯着对手的右脚，一旦其右脚往后撤，他下一步必然是收左脚，由于人体结构所限，左脚动完就不能再动左脚了，此时再想封盖只能先动右脚来调整，最后再用左脚上步进行封盖。我们在右脚刺步之后合球，此时为第0步，左脚调整1步，右脚收回来，用撤步的3分完成终结。再看第二球，东契奇45度角持球，与对手1步半的距离，左手下球，先来个胯下，两肩和眼神要朝向右路，衔接拖步来佯装突破，期间捕捉到防守者右脚往后收，我们前脚落地后立马在髋部附近合球，随即防守者也准备进行封盖。咱们来数数他脚下调整了多少步，先收右脚是第1步，左脚跟着收，这是第2步，然后右脚调整是第3步，最后左脚的上步是第4步。所以表面你只看到1步，可在东契奇眼里，这一动就是整整4步。我们左脚调整1步，右脚收回来，用撤步的3分完成终结。那么问题来了，面对快船的锋线群，东契奇在首轮是否能投出40%的3分命中率呢？